Hello，各位同学，到了我们英文绘本的时间，很高兴又再一次看到你们哦。那今天我们要说什么故事呢？今天我们要讲的故事叫做《I Need a Way》。I Need a Way 就是我需要做一件事情，做什么呢？就是尿尿。你们现在有没有需要一个 wee？你们有需要 wee wee 吗？如果有需要的话，要赶快去哦。你可以把我放在这边，然后自己赶快去，然后再回来，好吗？好，一样的。我们开始说故事的时候呢，要请你们，要提醒你们，记得把荧幕放在适当的位置，不要离你的眼睛太近哦。其实呢，有的时候你把它盖住，然后用听的，我觉得也很好哦。好，那我们就要开始说故事喽。I need a wee。I need a wee。好，这个就是这一个故事。今天我们要说的这个故事的主角啊，它是什么动物啊？你觉得呢？我觉得它看起来像是一只蓝色的小熊哦，布偶熊。然后你看这个就是厕所的卫生纸哈。他说 "I need a wee"，那这个是什么意思嘞？他是他的朋友，他的同伴哦，跟同一个作者，两个，他是两个作者一起完成的。同样的作者，他们的作品哦，那我们有机会可以看这个 potato，这是一个什么东西啊？一个马铃薯，它是一个超人马铃薯哦。那这是一只瓜牛吗？你觉得呢？啊，这是一只鱼哦，它的手指头很特别哦。这个都是它的同伴，它是同一系列的。好，我们来看今天的故事吧。I need a wee。哦，它这边有这样子。好像是一个很长很长的轨道。他说：“I need a wee。”你会不会觉得这个 “wee” 听起来像是你在溜滑梯的时候，尤其是那种很长很长的溜滑梯哈？你溜下去的时候会不会想要说 “wee” 这样子呢？好，故事开始喽。好，他呢，他的名字叫做阿兰，阿兰 the bear 就是阿兰熊。Alan the bear loved whizzing down the helter skelter with his friends. Wow, wee! 你也看得出来他在做什么吧？他喜欢跟他的朋友一只 giraffe，还有一只 robot，robot 就是机器人，giraffe 是长颈鹿。Alan the bear 喜欢跟他的朋友 giraffe 还有 robot 溜下这个 wee，这样子有旋转的溜滑梯。It was so much fun. It was so much fun. 好好玩哦。Let's go on again, said Alan. Alan 他说什么呢？Let's go on again. 他说我们再玩一次吧。可是要干嘛？要排队耶。Alan, where are you dancing? asked giraffe. Giraffe 问他说：“为什么你在跳舞啊？你们觉得他在跳什么舞嘞？他好像在跳那个好想要尿尿的舞，对不对？你们会跳吗？会跳跟阿兰一样的舞吗？好，如果你很想尿尿的话，你就会出现这个很奇怪的舞步哈。然后 Giraffe 问说：‘Why are you dancing？你为什么在跳舞呢？’ ‘I am not dancing,’ said Alan. ‘I need a wee.’ But first, I need just one more go. 阿兰说：“我没有在跳舞，我想要尿尿。但是呢，我必须要再玩一次啦，让我再玩一次嘛，好吗？”No, said giraffe. Giraffe 说什么？他说：“No. When you've got to go, you've got to go. 当你需要去的时候，你就需要去。”你要尿尿不可以等啊！你想尿尿就要赶快去尿尿，对不对？When you've got to go, you've got to go. But getting Alan to the toilet wasn't going to be easy. Ooh, just one balloon, he cried. Alan, come on, before it's too late, said Giraffe. Giraffe，他的好朋友哦，我们来看这个 Giraffe，真的是好朋友哎，一直在劝阻他，还跟阿兰说。什么？赶快，赶快！我们必须要赶快去啊，不然就来不及了。Come on, before it's too late！快点，要趁来不及以前，我们快点到啊！但是呢，你们觉得带阿兰去厕所有没有这么容易呢
wasn't going to be easy. 他说没有哦，这不是一件很容易的事情哦。他看到了这个，Oh, just one balloon. Balloon 就是这个东西，也是你们很喜欢的哈。Balloon 就是气球。阿兰说，One balloon，给我一个气球嘛，一个就好了嘛。Then Alan saw Cloud's party. Party 也是大家最喜欢的哈，一个很大的 party。哦，是一个 birthday party，一个生日 party 哦。好，阿兰说，Oh, just one piece of cake. He cried. One piece of cake. Cake 呢，在那个好饿好饿的毛毛虫 The Very Hungry Caterpillar 有出现哦。Chocolate cake，cake 也是大家最喜欢的。这个就是 cake 哈、哦，他说 just one piece of cake，他想要吃 cake。No time，say robot，robot 是这个机器人，他是 robot，robot 说 no time，没有时间了，no time。Finally they got there，终于呢，他们到了厕所。这个是女生熊，男生熊。可是怎么办？Oh dear，我的天呐！Say giraffe，giraffe 说：“Oh dear，can you hold on？It's going to be a long wait。Can you hold on？你可以等等吗？你来得及？你可以忍耐吗？这样子后，我们会等很久哎。你看，每一个人都好急哦，在等。But I can't wait，say Alan。你觉得阿兰有办法等吗？”他说：“I can't wait。”他说：“我没有办法等哦。”阿兰没有办法等啊！他说：“I need a wee。”他说：“我需要尿尿。”Don't worry，call a little dolly，a little dolly 一个小娃娃。他说：“Don't worry。”你们有没有常听到人家说：“Don't worry，不用担心。”Don't worry，I can help，you can come to my house。I can help，我可以帮忙，我可以帮助你哦。I can help，you can come to my house，你可以来我的家哦。You，say the friend，其他的朋友就说，You 好像是松了一口气一样哈、哦。Oh，no，为什么说 Oh no no？I can't wee in there，我没有办法在那里尿尿，为什么呢？你们觉得嘞？Say Alan。It's a teeny tiny toilet, and off he went. It's a teeny tiny toilet. 这个 toilet 是厕所的意思啊、哦。你觉得这个厕所它为什么没有办法在里面尿尿呢？Teeny tiny，因为太小了啦。这个小洋娃娃的房子里面当然是给他的小厕所、小马桶啊。And off he went，然后他就走掉了。我们来看看他去了哪、哦。But when Alan turned around，但是呢，当他转身过来的时候，he realized he was dancing furiously in front of a huge audience。好，我们刚刚那一页不是那边了，我们翻错了。好，我翻过来这边了、哦。No, you can't wee in there," whispered Robot. "It's a teapot, not a wee pot." 结果呢，刚刚他离开了那个小 Dolly 呢，他找到了这些 monkey，他们在 have a tea party，他们在有一个茶喝茶的 party，有一个 teapot，teapot 就是这一个茶壶。他准备要在里面尿尿的时候，Robot 这个机器人 Robot 就赶快过来阻止他说：“No, you can't wee in there," 不可以，不可以哦。It's a teapot，是一个茶壶，not a wee pot，不是尿桶哦。How about this hat？哦，他就找到了这一个魔术帽。Say Alan，It's perfect。他说：“哦，这真的是非常适合哦。”And he was just about to have a wee when，当他正要开始尿尿的时候呢，Don't even think about it，said Magic Rabbit。Rabbit。我们好多 rabbit 这个故事哈，所以你一定知道 rabbit 是什么动物了。Rabbit，the magic rabbit，那个变魔术的 rabbit，他说：“Don't even think about it，就是你想都别想。”哼，他不让他哈，结果他说：“Yes，sorry，said Alan。”他说：“哦，抱歉。”Dancing about again，it's just
你看哦，他说哦，sorry，然后他又开始跳他那个奇怪的舞了啦。It's just 因为我真的，I need a wee，我真的好需要赶快去尿尿哦。By now, things were getting desperate. 哇，到了这个地步呢，实在是越来越危急了。Quick, behind the curtain, shouted the robot. Robot 这个机器人有什么好主意呢？Quick, quick, quick，赶快！Quick, behind the curtain，快点在那个帘子的后面，这个窗帘、门帘、这个帘幕的后面。But when Alan turned around, 但是当他转过身来的时候，发生什么事呢？He realized he was dancing furiously in front of a huge audience. 当他转过身来的时候，他刚刚 robot 叫他赶快去那个帘子的后面，结果他到了那个帘子后面，转过身来，他还在继续跳舞啊？为什么？他在跳他的那个 wee wee 的舞，对不对？因为他太想要上厕所了。结果他转过身来，看到了有一大群很兴奋的观众正在对他喝彩，为什么啊？The crowd whooped, they cheered, they'd never seen dancing like this. 他们好开心哦，都为他欢呼喝彩，因为他们从来都没有看过人家这样子跳舞哦。这实在是一个新的舞步哦。不过阿伦呢，为什么他会这样跳舞呢？你们也知道为什么吗？ And the winner of the international toy dancing competition is 好，结果嘞，他不小心误打误撞去参加了一个比赛，结果呢，他却赢得了冠军哦。你看这个主持人他说 The winner 这个获奖得奖的 of the international toy dancing competition 这个玩具跳舞比赛呢得奖的是，然后阿兰他迫不及待了说阿兰 My name is Alan， 快点啦阿兰，我的名字是阿兰，颁奖给我吧。 And how do you feel to have won the cup 阿兰？哦，他送给他一个 cup 这个是奖杯哦。他问他说 How do you feel to have won the cup? 好，我现在想要问你哦，你的感觉如何？你的得奖感言是什么呢？这个时候阿兰他实在再也受不了了，我们看他怎么做。Oh, 他说啊 said Alan at last, 终于他说啊 I feel fantastic. 他说我感觉实在是太美好了。好，只有你们跟我知道是什么秘密啊，其他人都不知道他为什么会说 fantastic。 fantastic 是可以用来形容一些事情或一些人，就是实在是太棒了，太美好了， be good 还要再更好哦，是极美好的事情哦。好， well, what a relief, what a relief, 哦，真是让人松了一口气哦， say robot 这个机器人他说的哦， smiling 他微笑地说 What a relief， 实在是让人松了一口气啊。 Thank goodness you don't need a weed anymore. Thank goodness， 他就是感谢老天， You don't need a weed anymore， 你不需要再去尿尿了哈。 Oh no， I definitely do， 他说我当然啊，我当然还是需要， grinned Alan， 他就一边笑一边眨眼睛这样子说，哦，我当然还需要咯。他说可是这次不是那个 wee 哦，是 wee， 这个真的是超级快的这个摩天轮哦，他需要的不是那个 wee， 而是这个 wee， 他的发音一样哦，讲起来一样，可是意思却不一样哦，他需要的是这个 wee， 不是那个 wee 哦。 The end， 你觉得我们故事完毕了吗？哦，你看阿兰他的这个动作，你觉得他还需要什么呢？好，最后到了这一页，这个是封底，就是封面，你翻过来，你书还没打开的后面哦。好，这个是 Alan 是一只熊，熊叫做 Bear， Alan the Bear 就是熊。来，我们来看看他的好朋友吧。好朋友，这个是 Robot 是他的朋友。还有谁呢？ Giraffe， 这一只是 Giraffe。Giraffe 是他的好朋友，在故事里面出现了好多其他的动物，我们就来回过头来再看一下哦。除了
bear 熊、robot 机器人，还有 giraffe 之外呢，我们看还有什么动物？有没有人记得啊？好，这个我们很熟悉的哈 ，rabbit， 兔子。兔子有很多种说法哈，我们之前讲到那个小小兔子哈 ，baby 兔子的时候，我们是说 bunny， 小兔兔就是 bunny。好，他去参加一个，他跑去人家的那个 party，tea party 要用人家的 teapot， 这些是 monkey， 小猴子。好，这边有一个想要帮助他们，但是却没有办法的哈，这个 Dolly。Dolly 是小小的洋娃娃，你们会抱着跟他玩的这种小洋娃娃叫做 Dolly。Dolly， 这边呢？哦，这个给他一个 balloon 的，也是一只 bear 啊 ，balloon 气球。这个呢是 penguin， 我们昨天的故事那个。Puffin Peter 也有出现 Penguin， 对不对 ？Peter 要去找 Paul 的时候，他说：“他是 Black and White。”结果呢，就找到那个 Whale， 金鱼就找到了 Penguin。他说 ：“Penguin 也是 Black and White 哈。”好，来 Penguin， 记得哦 ，Penguin。他说他想要什么 cake， 大家都好喜欢的 cake。你们最喜欢什么口味的呢？然后他去排队，最后呢，我们来看他的好朋友哦，同一系列的，这个是 potato， 这是一个 fish， 这个可能是一个 snail 哦，但我觉得他看起来怪怪的哦，那我们明天可以讲这个 snail 的故事，好吗？那今天故事就说到这里哦，希望你们会喜欢，我们明天再见咯，拜拜。